今天晚上咱们来玩一个这个以撒版的《植物大战僵尸》哈，这个游戏大家应该很多关注其他以撒 UP 的小伙伴都应该看过了。这游戏出了有好些天了，但是我是正好这段时间一直排各种游戏比较多嘛，咱们今天才有时间来玩一下这款游戏。这游戏我不知道它原版是有没有汉化的，这是酷叔发给我的一个版本哈。酷叔说他那边有汉化版的。所以咱们就来玩汉化版的吧。当然，我估计这个游戏汉不汉化的应该差别不是很大，像这种植物大战僵尸类的，汉不汉化的应该差别不大。所以咱们就这么玩呗，就这么玩呗。统计数据，已解锁内容5%，游戏失败0%。5%，哎，我可还没玩过呀。这是酷叔直接把他存档都带着发过来了吗？不知道他这个存档跟游戏是不是在同一个位置啊？如果是的话，可能酷叔连他的存档加游戏一块发过来了。我看那个就是这个游戏的作者他自己的那个网站上的发那个版本是没汉化的，这应该是咱国内的大佬自己做的汉化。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大大的阿尔法版本哈，才0.1.6、0.1版本。估计他这么着弄的话，那这个游戏估计后期还会再更非常多东西，估计这个作者的蓝图绘制的非常宏大。不，他这个虽然我还没有玩啊，但是我已经看过很多其他 UP 对他评价了，它不是一个单纯的换皮游戏啊，它不是说我把那僵尸换成了以撒里头的各种怪啊什么的，它不是单纯的换个样子哈，它是有它自己独特的玩法的。它不是纯换皮，这边应该可以看到作者推特和什么东西，这个东西我不认识，这是啥平台啊？好像大家可以给这个作者一些什么建议，或者说 bug 反馈之类的，可以通过左下角去反馈吧。然后它这边可以调整音效大小这样子的。哎呀，它的音效是这样子的。有那味儿了是吧？瞬间有那味儿了是不是？那咱就开一把呗。在一局游戏中循环2次解锁，完成每一章解锁。哦，咱现在只能玩普通模式，这儿没什么特殊的。哦，哇哦！准备安放宝宝。哎，怎么互动？哦，这里查德宝，这是个干啥呀？这是个掉红心的小查德，红心宝呀。哦，这产红心的搁最后。肉块爆脖头，这肉块是不是能进化呀？这肉块。波比弟弟，哦，波比弟弟4格射程。爆脖头应该是这玩意儿不会扎自己吧？爆脖头我怀疑他可能会扎自己哈。爆脖头，我强烈怀疑这个玩意儿会扎自己。那这波比弟弟应该稍微往后一点。没，这小查德还得多来着，小查德不够用。没事，第一关咱也熟悉一下，问题不大，我觉得。第一关应该是没什么大问题哈。我强烈怀疑爆脖头是有友军伤害的。谢谢周宝的小花花，谢谢周宝的智慧之书。这个绿色是土豆雷呀，对呀，他在原版以撒中就是有这个友军伤害。哦，我这个怎么还自动暂停了呀？
哦，它没有友军伤害，哎，跟我想象不太一样呢。跟我想象不太一样呢。哦，多来点波比。熊起来了，熊起来了。哦，波比弟弟射程这么高呀！一大波裂口式即将来袭，裂口式不就是那个撕逼怪吗？哎呀，哎呀，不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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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不妙啊！完蛋，这个要怎么办？我的这个小波比要没了，人要没了。我这放一个吗？它不行，它这个要现长起来。哦，这个肉块就纯是个防御性的呀，这一点伤害都没有。这肉块。但没事儿，我们后面还有个虫子，那虫子还可以一路拱过去呢。这虫子不就跟那个小推车似的吗？是吧？是这样吧？这虫子应该是个小推车啊。我觉得问题不大啊，我觉得问题不大，不慌不慌。再扛一波，再扛一波。有铲子，有铲子，可以铲。哦，果然解锁东西了。晚上好呀，托里亚哦。哦，2选1，史蒂夫宝，史蒂夫宝宝是跟踪眼泪，大美营是大美营是爆炸来着，是不是？大美营是爆炸，跟踪眼泪要跟踪眼泪，再要个输出吧。能瞄准相邻路上敌哦，可以。一接触就爆炸，爆波头不要了，爆波头是什么垃圾啊？在录视频吗？对呀，我每天都在录呀。哦，我上一局的那个这个区没了它，然后它这一局不再给我刷出来啊，它居然不再给我出来。先中向日葵哈，对啊，它这个是很符合原版剧情的呀，非常符合以撒剧情这些怪什么的。对啊，它居然不恢复，这个在 PVZ 里头是恢复的，对吧？是不是？玩好玩好。他说的不是要2轮游戏，然后解锁什么什么模式吗？那他这个应该是一个循环的。哦，除了无尽都恢复，算了。史蒂夫宝要200块一个，好贵呀！我现在好奇那肉块能不能升级，我一会儿叠4个肉块在一起哈，我一会儿叠4个肉块一起，我看它能升级不？目前咱们火力基本够用，基本够用。哦，它不能升级，不能。我以为这肉块放在一起可以变肉鸽呢。看，
谢我周宝的花式破花，谢谢20送的肯奇周周。想多了，想多了，想多了，这周话不能升级，可能后边能解锁，兴许后边能解锁，现在不好说，咱现在能用的东西太少了。也许后边是可以解锁的。然后现在咱们这个游戏声音会不会有点大呀，宝们？游戏声音如果太大的话，跟我说一声哈。我觉得该种点肉块了，我就可以整点肉块了。我们这个红心基本上够用了。音乐稍微有点大，我看能直接设置吗？好，咱音乐要20，然后音效30，这样子应该 OK 哈，这样子应该 OK。哦，药丸子！哎，药丸子是怎么个用法啊？最后一波了，最后一波了！完蛋完蛋，上路好像有点难守。哇，这个药丸子是speed up 这个蛋给肉块 speed up， 人麻了好吧？给肉块 speed up 绝了！这什么脑瘫设定？完了完了完了，上路要没了呀！嗯哼，哦，小裤包面具没了之后就开始跑，得。恶魔宝、小丑宝，小丑宝是分裂眼泪，那它应该是能打上面那一条路，或者能打下面那一条路，但是打不到中间，打不到自己这一条路。我估计小丑宝是这样子的。恶魔宝好像没什么特殊效果吧？恶魔宝就是3.5攻呀，就是普通的攻击力。恶魔宝有啥特殊效果来着？我没有是吧？然后他还可以选择一个问号，那我选问号。飞马座可以制造出一股风把敌人吹走，是一次性的还是永久的呢？不知道。查德宝肯定是要的啊，波比宝肯定是要的。不要史蒂夫宝了吧？其实瞄准相邻路上敌人作用不是特别大，感觉是一次性的。它有可能会蓄力呀，它可能要蓄力很久，就像这个爆脖头一样，它可能是要蓄力特别久，然后才能够吹一下。我感觉差不多，我感觉应该是蓄力的，我感觉应该是蓄力的哈。那我再来个肉块吧。那就爆脖头跟史蒂夫不要了。这两坨屎是干嘛的？就是那里头那个墓碑呗。格子也太少了，它后边应该能解锁，后边可以再解锁更多。我等开始出怪再决定先往哪条线上放怪哈。别慌别慌，等会儿放个飞马座试一下。可这儿放一个。这飞马座，这不是白马头的那个音效吗？
哎，哦，它是这个样子，它是这么个效果。其实我是不是应该把这2个放屎后边，先让这怪把屎啃了，是不是？谢谢我周宝的小花花。哦，它可以打屎，这个可以打屎。开始怼肉块了，感觉火力有点不是够用了啊。那这样子，我觉得那个史蒂夫宝有点性价比有点低。一个击退效果太差了，不是它不光击退，它有伤害的。你没看见咱刚放的第一个，它2下杀死一个小苍蝇吗？它吹了2口杀了个苍蝇。它这个东西应该主要就是拖延时间，主要不是靠它来输出，它是拖延时间，所以一条线上放1个就够了。一条线1个就够了。小白是控制对。哦，又来了，又来了，又来了！我觉得应该问题不大，我觉得应该问题不大。这是什么玩意儿，在这拉坨屎？吹他，吹他，吹他，吹他！突然发现上路有点难受呀！你解锁了雪球。上路有点难受，上路火力有点不充足呀，因为他那个后边有坨屎挡住了，只有2个输出。啊，我已经开始乱摆了，我就看到哪个 CD 好了，我就开始往上摆。开始瞎整。哦，晚上好呀，亲爱的美女，谢谢你的礼物，我真的非常喜欢。哟，这还带金话的呢！我天，这个打死掉钱是吧？把屎打掉，目前我感觉输出够了。这个不能铲，这个不能铲。如果想打掉它，就只能杀一个红宝了。来了来了，最后一波了，最后一波了啊！哦，好多钱，好多钱！哎，暂时还不知道这钱是干嘛使的。哦，有个药丸子，可以吃一口。Speed up，Speed up， 它这里面的这个 Speed up 是什么意思？看来就是指的射速提升呗。啊，什么呀？哦，这个白马座它好脆呀，2下就没了。真的好奇礼物是啥？哈哈，等生日那天给你们看，等生日那天给你们看。哦 ，BOSS 战了 ，BOSS 战了！哦，惊呆！我天，这么精致的吗？啊，这也太精致了吧！
大可爱在这下崽儿，大可爱下这个玩意儿吗？他不是下这个东西的吧？他不是生小苍蝇的吧？晚上好，马坦斯，好久不见。大可爱居然下这个，不太合理，有一说一。大可爱是第一个 boss， 确实啊，他本来也是1层的 boss 呀。但大可爱生这个崽儿，我感觉很奇怪。现在开始疯狂给我肉块了。完成度很高，它还是0.1版本的哦。大可爱开启暴怒模式了，哇！啊！大可爱给他们加 buff 了。哦，大可爱开始拉屎了。对，他不会吐泡泡了，他变成召唤器了，成德鲁伊了。所以哦，给了我一个煲仔饭。哦，把我的崽儿都包了，然后变成1块啊，后面那个小区就变了1块钱。你的防御型宝宝面前生成尖刺。允许你更换受伤的宝宝。宝宝被杀时会放屁，把敌人推回去。允许你重置已经使用的冲锋罐。冲锋罐什么？就是我左边那个小区呗，是不是？冲锋罐就是我最左边那个小区，是不是？就是我的最终防线，是吧？是这意思吧？那这俩我都买不起啊，只能这2个里头选了。允许你更换受伤的宝宝，选第3个厉害，可是没钱呀，钱不够。宝宝被杀时会放屁，这个吧，这个配合肉鸽应该挺好的啊，买得起都买。哦，这是我的被动。这个好像是不能调的，那我这波还是带小查德。那我既然有这个豆子了，那我肯定要带肉块了，是吧？我再来个波比，再来个飞马座。哎，我觉得这些够了，就这样。我感觉这类不太好用啊！我的区永远都不给我变回来了吗？煲仔饭就是最后把你的这些给你变成钱呀，你没看吗？哎，这是什么？哦，这上面可以放东西，然后可以带着动。哦，哎，好玩儿。怎么这轮怪出的这么慢？好奇怪，感到不妙。
因为这是新章节了，新章节他都不把我的区补给我呀！啊，凭什么？哦，来了，史坨坨来了。史坨坨会往前蠕动。哦，要来了，换起来了。九州版的小花花。感觉要开始怼肉块了，哎，我这个乱斗先不斗了，我这个乱斗一匹配，然后他立马就给我游戏暂停，不斗了。要试试煲仔饭吗？我包个啥呀？哦，煲仔饭是把它变成红心呀！啊，意义何在啊？哎，我突然发现这怎么飞过去一个？哎，这怎么飞过去一个？我都没看见他。啊，这谁做的动画呀？哎，我都没看见飞过去一个，真的，哎，我已经没法分神，就是一边打游戏一边看弹幕了，真的。